香港的粉丝终于来了，这车可太帅了。哎，黄总，哎，你好，你这车不是空气减震啊？你是过来搞底盘整备的嗎？唔係啊，我架車冇咩問題啊，就睇咗啲視頻啊，升級空氣懸掛調高調低咁，好似好撚型咁啊！那你交給我吧。啊，咁鎖匙俾你，我鬥個骨先啦。去一杯天上的水，照着明月人世间晃呀晃，不过是一瞬间，这里摇摇。去一杯天上。我们承诺空气减震质保3年。如果你也觉得你的减震舒适性很差，可以联系我们，随时来进行升级空气减震。这里摇摇。擁抱與分離，不離開。就讓這風吹，你吹。是消失風裏，當初的你，記得我的那個誰。